6甲的妻子在一场飞来横祸中不幸去世。好在得益于科技的发展，妻子的意识被及时存储在了一个黑盒子里，但存储的时间最长也不过200小时。痛不欲生的男人并不甘心于此。 于是，借着工作的便利，他做出了一个危险的决定，那就是打造一副完美的机械身躯来让妻子科技飞升。就这样，2年的时间一晃而过，男人也成功研制出了2款机器人。但1号极其笨重，不仅刚学会走路，智商也还停留在了孩童阶段；而2号虽然是1号的升级版，智商也达到了青少年的阶段，可仍旧达不到能够承载妻子意识的水平。直到最近，他才终于打造出了最完美的女机器人3号，不仅外形与人类一般无二，就连思维和智商都1比1还原了妻子的意识模板。然而，新的问题也随之出现了。每当他尝试唤醒3号时，3号却总会出现系统崩溃的情况。男人知道这是瞬间接收大量信息导致的系统不兼容，为了避免他的心理创伤，男人只能将他暂时休眠。而也正是从这时开始，一系列诡异的事件开始接踵而来。先是